个，因为我接触塔是很偶然的一个机会。先介绍一下自己吧。我是来自牡丹江的张铁红，啊，朋友都跟我叫叶子，所以说希望大家能记住，叶子。那个呢，我接触这个塔，现在叫玄机塔，是一个很偶然的机会，因为是好朋友，在给我介绍的时候，在网上看了一个视频，在网上看了一个视频，并不知道这个，当时看视频的时候没有太大的感觉，觉得很悬。但是呢，因为朋友回到牡丹江之后，把这个塔带给我，做了一个很简单的能量示范，就是一个站立示范。当时感觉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没碰触它，我就能站立呢？而且我就有力气了呢？朋友跟我说这个吧，看完视频之后又看了一些病例分享，其中呢有一个分享对我触动挺大的，就是孩子这一方面，孩子学习，还有呢孩子的习惯。完了，我说你这样式的吧，我说你要是真的那么好，我说我把这塔拿回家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一个16岁男孩的母亲，大家都知道16岁的男孩这个阶段意味着什么，就是说我家孩子现在就是有一点逆反，我们沟通虽然很通畅，但是他不是很听话，因为我现在面临孩子晚上天天看手机、看小说、玩游戏。那我呢没有办法让他不做这个动作，因为孩子很高，现在长到1.80米多，完了很瘦，110斤。那如果说他睡眠要解决的话，或者说他的行为习惯能规正一点的话，我的孩子会更好。因为孩子现在学习并不是很好，他现在正常应该上高中，现在在技校里。那每一个母亲啊都希望孩子非常好，因为我觉得我能让孩子改变。这个是我内心真实的想法，那这个呢是我花多钱买不来的。当时拿了一个塔回家，给孩子做了一个能量示范，就是那种咱们的站立示范。孩子问我妈妈这个咋回事，我说妈妈也不知道，告诉我就是一种宇宙能，当时还不知道叫金字塔呢，就知道我说是一种宇宙能。因为孩子看了一些玄幻小说，他可能对这些外界的东西接收要比我们现在的成人要快。他说那行。我说那搁在你这个屋里可以吗？他说行，搁在屋里他很接受，接受之后第一天没有很感觉，第2天的时候我感觉应该是孩子很小，也比较单纯，所以说当他相信的时候，他的这个感觉接受应该非常快。第2天时候我就发现我儿子怎么在9点多不到10点的时候睡觉了，因为他已经有1-2年的时间不会早睡觉了，基本上最早也是11点。12点、1点很正常，完了早上还得6点钟醒，要是到假期的时候，基本给你睡到中午。但是上学这个期间一定是6点醒，我必须让他6点45出门。那这个时候因为他缺觉，哎呀，当时我说，能是这个塔的作用吗？也没寻思，可能是偶然。第2天、第3天，他一直都是在睡眠上有很大的改善。他会说，哎呀，妈妈，我这2天可困了。完了，有的时候下午上课嘛，因为技校不是像正规学校那么忙，有的时候下午上课，放学很早，他回到家就要睡觉。睡觉之后要往常就是没接触这个塔之前，往常睡觉的时候，这个孩子是晚上要睡得更晚，一定会超过12点。那这个期间是下午睡完了，我说你刚醒啊，晚上可能9点多、10点多他又睡觉。那这个时候。我说这玩意儿能改善睡眠吗？带着疑问，问的这个朋友，完了问了周围的很多人，当时才知道这个塔能释放负氧离子。我说那可能是对大家都知道，负氧离子对神经呼吸系统它有镇静、能舒缓的作用。完了，现在呢，对这个塔呢有一个就是说更大的一个期望值，就是。可能这个塔放在我家，因为我的意念一定是让孩子好，我觉得天下的父母都是如此，都有这种想法。那这种想法是我们搁钱买不来的，实实在在买不来的一个东西。那要是真的就是这个塔放在我家，我的孩子可能在学习上、其他上面真有改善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不是金钱衡量的东西。这个就是我现在跟每一个我周围的朋友都在推广。我说。我不知道能带给你们什么，
但是我知道现在改变了我的家，改变了我，就是我一直想做到的一件事儿，我儿子这方面的问题，而且呢，他给了我一个想要的有一个结果。如果把这个塔没在家里，可能我有1%乃至50%的机会都没有。但是如果把这个塔放在家里，可能对于我的家庭，对于我的孩子，我有50%乃至于100%的那种期望会实现，仅此而已。谢谢大家。